我们今天来聊一聊关于香港银行卡的开卡问题。我们之前聊过两种开卡方式啊，第一种就是我们在大陆存一笔钱，实现一个见证开户。那这个优点呢，就是我们人不用出境，那缺点呢，就是它的资金门槛比较高嘛。第二种方式呢，我们可以肉身去香港，我们提前预约一个香港的本地银行，实现一个这个银行卡的开裂。这个优点呢，就是它相对于见证开户来说呢，资金门槛比较低。那缺点呢，就是说，我们第一啊，需要肉身去香港；第二呢，我们去一些，比如说传统的一些大银行，或者是某些网点吧，那你有可能，是被拒开，或者是，他银行网点的人服务态度不好吧，或者是说，他，服务态度很好，但是人比较多，你有可能在半天或者一天时间内，就是开卡不成功，就是时间不够，我们是需要更多的一些富余时间。我们今天来聊一聊第三种方式，就是虚拟银行账户的一个开裂。那简单来说一下它的一个优点啊，优点就是我们只要是人在香港的话，那直接用手机下载它的 app，然后准备好一些相关材料，基本上5分钟啊，就可以把这个银行，这个账户啊开立下来。它的一个优点的话，就是相对于我们去香港本地开传统银行来说呢，它的时间成本更少。那如果我们只是去香港转机的话，那没有更多的富余时间去专门预约一家本地的一个实体银行的话，那我们可以通过这种方式。那你只要是过了海关，它具体有一个范围嘛，那你只要在香港的它画的这个范围内啊，你下载 app 直接去开户就可以，那也就5、6分钟，那肯定是不会耽误我们的一个行程嘛，那我们再具体来说，那我们再来说一下它的一个缺点。缺点同样是什么？我们人必须要在香港，那还是相对于见证开户来说呢，就是人还是必须要出境的。好，那我们再来说一下什么是虚拟银行。虚拟银行它和传统银行的一个最大区别就是它所有业务都是在线上进行一个办理，它没有一个实体的网点，这是它和实体银行的一个最大的区别。那虚拟银行呢，也是香港金融机构推出的一个创新产品吧。那这个概念应该最早啊是在英国吧？英国，我记得在5、6年前吧，就有一些虚拟银行。那在香港的话，也是最近2年吧，我们才看到一些它虚拟银行做的一些推广。那我们可以在香港金融管理局啊，看它是在2018年才发的一个相关的一些文件嘛。那2018年它是应该是做一些，比如说对虚拟银行呢做的一些操作就是行业规范，然后做了一些规定嘛，然后你再有一些企业去申请它的一个牌照。那现在的虚拟银行应该是有8家吧，8家的一个虚拟银行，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目前啊香港一共是这8家虚拟银行。那我们从名字可以推算，你像蚂蚁银行、平安有限公司啊，还有一些众安银行，它应该都是一些中资背景嘛。那如果我们开立虚拟银行的话，从这个八个银行里面选一个就可以，不要开到一些什么山寨银行。好，那我们具体看一下，就是开立这些银行呢需要哪些条件？那我们可以在任意一家它虚拟银行的官网上面找到一些相关信息。我们这里面以众安银行为例吧。好，那你如果是香港居民的话，你就点那个香港居民开户。那传一些你本地的居民的话，开户条件就比较简单嘛，可以自己看一下。那对于我们看这个视频，绝大多数应该都是一些非香港居民嘛。那我们在这个访港旅客开户里面看一下需要哪些条件。第一是就是年满18，然后开户时呢，我们要人在香港。这个和我们之前讲的，就是说这个人啊还是必须要出境。然后呢，身份证有效期我们要注意一下。然后呢，这个港澳通行证比较有，然后第五呢就是手机号，我们内地的手机号呢，你要是提前开通一个香港漫游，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在香港的时候呢接收内地的一个短信，第六个呢就是需要一张储蓄卡，这张储蓄卡呢主要是用于验明我们那个身份嘛，那这个手机号和我们注册虚拟银行那个手机号要一样。这是开户的一些条件。那具体是怎么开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下载 app，然后在手机上，苹果市场或者安卓市场直接下载这个 app。然后如果我们人在香港的话，那你就一步一步来嘛，填一些信息。我们肯定也是注册个各种软件嘛。那你需要身份证或者是港澳通行证或者一些其他东西，自己传上去就可以。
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就是说，需要人到香港肯定是需要香港，然后需要存钱嘛，这个是不需要存钱，然后去可以享受哪些银行服务？它和就是虚拟银行，它可以享受的服务和传统银行几乎是一样，唯一的区别呢，就是它没有一个线下网点，这样一个柜台服务，可以在哪里下载呢？那你就是在苹果市场或者安卓市场里面的，这个查询开户进度就在 App 里面，它有对应的入口。这个取消户口的话，你如果不用的话，你到时候可以自己看一下。然后这个开了以后会附带银行卡吗？我们可以看一下。如果我们在香港的时候呢，可以开立这个账户啊。如果我们是需要实体卡的话，你在 App 里面申请一张实体卡，它会寄到我们的通讯地址。你看这里的通讯地址，它没有说是在香港，那你可以填大陆的地址，也就可以它给你一个银行卡寄给你，是一张 Visa 的卡。好，那这个和传统银行有什么优点呢？我们说过，如果我们人在香港的话，然后在手机 app 里申请的话，大概5、6分钟啊，就可以把这个银行卡申请下来，而且呢，几乎不会被拒绝，所以说呢，它的一个申请的便捷程度啊，以及下卡率啊，还是比较高的。那具体就是我们办这张卡，肯定不是说办这张卡就是肯定是有一定的用途嘛，那我们主要的用途，那我们看这个视频，绝大多数来说，用途都是实现一个，就是投资港美股嘛，那它和什么传统银行，使用呢是一样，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个转账里面，好，转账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如果我们的钱已经到了这张银行卡的话，我们可以，通过 FPS 啊，或者是，转账。或者是 EDDI 这种方式啊，存到我们的证券账户，这个和传统的银行是使用一样，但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我们钱从如何从我们境内的银行卡转到这张虚拟银行卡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我们搜一下，我们看一下这里面，跨境汇入到ZA Bank。这个应该具体怎么操作呢？如果我们操作过实体银行卡的话，这个地方应该是比较熟悉的，就是，我们在大陆的银行卡，实现在境内的银行卡，我们登录它的网银的时候，点汇款，跨境汇款，跨境汇款的话，正常我们是需要收款人的姓名、账号，那因为是跨境汇款呢，我们需要填那个SWIFT 码，这是相当于跨境汇款的一个门牌号吧，然后具体的。一些银行地址啊，我们对应的在内地银行网银里面，这些信息都是需要我们填的，我们直接把这个复制过去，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银行账号呢，就是我们开的卡的一个账号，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境内的钱，然后转到ZI Bank 这个虚拟银行，然后在虚拟银行里面可以通过 FPS，或者是 EDDI，这种方式，当然它可能也会，比如说和一些，比如说证券，附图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证券可能有类似于银证转账这种方式，那我们大概就说到这儿。它其实使用对于如果我们去投资港美股的来说呢，它的使用和我们传统银行几乎是没有区别。那具体啊，你是办一个香港银行卡还是办了一个虚拟银行卡，就是看你的一个个人的一个需求吧。那如果你只是说在香港转机啊，或者是没有特别多的一个时间啊，或者是你嫌比较麻烦的话，那你可以在就是在香港的时候呢，抽个5、6分钟，然后把这个银行卡办下来。对于我们去一些投资消费，或者是一些跨境资金的流通呢，是完全没有问题的。